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是我咳嗽。感觉海浪啊，海浪很大啊，浪啊，涌浪，浪啊，说不清楚的，为什么涌那么大的浪？啊，你说在天上？在天上。实际上是高速的原因是天上，原因的智能飞行物的原因啊，它引出来的那个浪大啊，这段时间气流很大。这段时间气流很大啊。这段时间气流很大。对，这段时间基本上哪里都气流很大，是气流引起还是气流引起的啊？